7月9日，雪梨上传了一组自拍照，照片中雪梨身穿白底红色碎花裙，颈间一条锁骨链做装饰，头戴粉紫色毛线帽，整体妆容清淡，红唇点缀，帽檐遮住眉骨，双眼看向镜头，无精打采的样子，完美诠释了反季时尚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